在2024大选落幕，参选总统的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是以369多万票而败选，但是呢，他是以超过了26%的得票实力，奠定了叫板蓝绿的政坛关键的地位。好，看到他也抢下了8席的立委，这政党票呢，比较4年前大增的145万张，在国会3党不过半的情况之下，他是足以左右政局的情况。但是他虽然是实力不容小觑，但是我们看到他现在呢并没有任何的党职，他只是一个党主席，没有公职在身，所以呢他要图谋在4年之后再战总统呢，怎么样来保温层是最大的难题。虽然呢柯文哲他在选举当天晚上他说，下一次我们一定可以执政，一定可以赢回这个国家，4年后我相信我们还是会自信的把票投给柯文哲，给民众党。好，但是呢大家说了，其实呢民众党柯文哲他还是有4大障碍，哪些4大的障碍呢？好，看到包含了2年之后，2026年即将要进行的是县市首长的选举，到时候他会不会御驾亲征来这个选？这个进入这个县市长的选战呢，哈，这个是一个其中的障碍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他要走出有别于小蓝小绿的泡沫化的命运，好，他应该要怎么做呢？必须要培养人才，这个部分呢，要建立人才库是刻不容缓的情况。还有就是他这一次呢，几乎是靠着公民力量由下而上撑出来一场一场的陆战的造势，但是呢，对于基本的这个基层组织，相较于蓝绿，柯文哲民众党还是非常的薄弱的，所以柯文哲如何让这次冒出的小草长出茂盛的草原呢？好，另外还有就是他没能完全相信身边的幕僚，导致呢他身边这些幕僚流动率非常的高，所以这个呢也是柯文哲自己本身的障碍。所以呢，如果在4年之后柯文哲还要一举攻顶的话，看起来未来还有一大段的路要走。好，包含我们看到其他人怎么样评判他。前立委林卓水说了，柯文哲说如果为败选请辞党主席，民众党会4分5裂。的确，他说不是4分5裂而已，就是党会不见了。也难怪呢，柯文哲在这个选举当天他会说他是不会辞去党主席的，因为他一辞的话党就不见了。好，另外还有关键评论网说，柯文哲未来挑战在哪里呢？是如何来确保这些还没有固定党性的年轻人不会流失，而且要有效的开拓中高年龄族群，不然的话你光靠年轻人，随着年纪的增长会因为生活的经验逐渐会降低支持的意愿。好，那么到时候恐怕要再过4年也是难以成功的挑战大位。好，另外呢，吴子嘉就批判他说，可恶的是呢，如果柯文哲知道自己是第三的话，那他就可以选择跟国民党合作来下架民进党，避免台湾兵凶战危。结果没有，好，支持柯文哲的人就是将来8年之内生活会陷入困境最可怜的一批年轻人。所以呢，吴子嘉认为是柯文哲亲手害了这些年轻人。好，另外中时也有一篇的报道表示说，柯文哲是游走在蓝绿要争取最大的政治筹码，只是选前呢民众党喊打破蓝绿，让弃保没有发酵，但是选后呢，却是想靠着蓝绿夹缝吃穿。哦，这个国会生态恐怕是一个大乱斗的开端。哦，柯文哲在发表落选感言的时候，他就向支持者喊话说，要保持希望，4年之后再来把票投给民众党跟柯文哲。但是呢，前立委蔡正元说，这柯文哲要善用手上8席不分区立委那一点点的资源，而至于4年之后要选赢吗，还是跟今年一样演变成撒卡度的局面，这最后呢还是落败，这些都是柯文哲要思考的问题。柯文哲要善用他手上这一点资源，要不然的话4年以后他没有筹码，他没有筹码。刚才他们两位先进讲的是说，可以保持一个独立的地位，以彰显柯文哲未来继续参选总统的空间。哎，这个逻辑是合理的。可是底下会跟他讲啊，那你要是我不弄个部委首长，我怎么帮你弄资源？你会变成资源匮乏的一个政党。啊，那你又不像国民党人多，勤俭建军，已经拿到政党补助款了。那只是够党会用了。我跟你讲，他们那个民众党哦，最近要搞这个入党啊，他们选举期间哦，
多了一万个党员。柯文哲的政治路线要先确定，他四年后选不选？他四年后要选赢，还是跟今年一样沙卡都他选输？他四年后七十岁了。六十九了，六九，你多加了一岁，就是阿伯变阿公嘛。嗯，阿公不放弃，我们就不放弃。人家还比川普年轻哎，还比雷根年轻，应该可以选两次的，还可以选两次，义无反顾再拼两次，不可能不可能，顶多就是一次。他先想清楚是要再玩沙卡都一次，那就照常再输掉。那所以这个政治目标确定了，才知道政治路线，所以。变成说他唯一的路还是要跟国民党合作，平常心讲，跟国民党合作，那就看国民党也要扩然大功。什么扩然大功呢？你提出来人选，民调输了，你鼻子摸摸摸当副啦。那现在很多国民党就不断的散播一些谣言，说，哎呀，我们跟柯文哲合作，我们党就灭了。我发现国民党里面白痴一堆都相信嘞，对啊，真的很多人这样讲啊。那你现在呢？你现在输了有更开心吗？还输还在刚才被两位消遣，还官网上假装我们赢了。我跟你讲，总统选输就是输了，不要告诉我说我立委赢了就算你赢，就输了，好不好？立委赢了只是什么安慰剂而已啦。所以未来怎么去安排国民党自己的未来，国民党要很清楚一点，一定要昭告天下。如果我们的候选人真的找不到更好的，那我们跟绿的。就是公开民调 PK， 输了当副的，要不然跑到大甲镇南宫去把杯，把输了当副的也可以啊，把赢了就叫柯文哲当副了，所以你要准备好人选，一个好的人选，就民调上就是领先的，不要让这民调要不领先，一定要弄老半天，然后搞一些花招，对不对？就会被什么年轻选民看不起啊。2024总统大选落幕，国民党内呢有杂音传出，要党主席朱立伦下台负责。台北市长蒋万安认为，在过去一段的时间，大家都相当的努力，眼前最重要的就是立法院开议。至于被外界视为他是2028总统大选的最佳人选，蒋万安笑着说，他才刚刚当上市长，大家却急着帮他找工作。过去这段期间，其实大家非常的努力，也包括朱主席。那我想现在最重要是2月1号立法院马上要开议，也面对正副院长的选举，我想最重要希望所有当选的立法委员能够团结一致，好好的在接下来四年监督中央的施政。那觉得朱主席表现得怎么样？这次选举我想大家都非常努力啊，我想民众都看在眼里。绿营已经把你锁定是2028前瞻，我刚刚已经回答过，我也觉得我才当市长一年，大家都很急着帮我找工作。我还是要再次的向侯友宜市长赵少康先生，以及这一次所有付出的县市首长，所有参选的立法委员，以及所有对国民党投下信任这一票的民众，表达最大的感谢。2022年。民众给国民党机会，在县首长的选举拿下了14个县市。2024年，国民党再一次成为国会的最大党。我想，我们会持续的反思改进，持续加倍的努力，这是我们现在必须要做。但另一方面，昨天我们也看到，有60%的民意，并没有对执政党投下信任的一票。我也希望赖准总统。能够更加重视多数民众的声音。另一方面，国民党也必须更加的团结一致，持续的反思，想未来我们要如何重新让民众信任我们的招牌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。睡得好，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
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